客户画像与网络痕迹主流数据采集技术与工具。在当今数字化时代，理解客户行为和偏好已成为企业制定营销策略的核心环节。客户画像的构建依赖于对用户网络痕迹的全面采集与分析，这些痕迹包括浏览记录、点击行为、购买历史以及社交媒体互动等。通过整合这些数据，企业能够精准描绘目标用户群体的特征，进而优化产品设计和营销方案。数据采集过程需要依赖高效的技术与工具，以确保数据的准确性和实时性。以下是几种主流的数据采集技术与工具，它们在客户画像构建中发挥着关键作用。用户行为分析工具。用户行为分析工具是采集客户网络痕迹的基础设施之一。这类工具通过嵌入代码或 API 接口，实时追踪用户在网站或 App 上的互动行为，如页面停留时间、点击频率、转化路径等。主流工具包括 Google Analytics GA、Mixpanel、Hotjar 和 Crazy Egg。Google Analytics 通过 JavaScript 代码收集数据，并提供漏斗分析和用户分群功能。Mixpanel 则专注于事件追踪，支持 A/B 测试和用户生命周期分析。Hotjar 和 Crazy Egg 则通过热力图和绘画录像，直观展示用户行为模式，帮助优化用户体验。网络爬虫。网页抓取工具。网络爬虫是自动化采集公开数据的重要手段，适用于大规模数据抓取。这类工具能够模拟浏览器行为，从目标网站提取结构化数据，如产品信息、用户评论或价格变动。主流爬虫工具包括 Scrapy、Beautiful Soup 和 Octoparse。Scrapy 是一款高性能的 Python 框架，支持分布式爬取和增量更新。Beautiful Soup 则适合解析 HTML 文档，提取特定标签内容。Octoparse 提供可视化界面，无需编程即可配置爬取任务。这些工具在电商、新闻聚合和舆情监测等领域应用广泛。数据买点技术。数据买点是通过在代码中植入特定事件标签，精确记录用户操作的技术。与用户行为分析工具不同，买点技术允许企业自定义追踪目标，如按钮点击、表单提交或视频播放。主流买点方案包括前端买点，如 Sensors Data 和后端买点，如 Elasticsearch。前端买点通过 JavaScript 代码实现，实时性强但可能增加页面负载。后端买点则依赖服务器日志，数据更稳定但需额外开发。买点技术常用于转化路径优化和功能使用分析，帮助企业识别用户流失节点。数据整合与平台化工具。单一工具往往难以覆盖所有数据采集需求，因此数据整合平台成为企业级解决方案。主流工具如 Fivetran、Segment 和 Adobe Analytics 能够统一管理多元数据，支持 API 对接和数据清洗。Fivetran 自动同步数据库和 SaaS 应用数据，简化 ETL 流程。Segment 提供统一数据管道，兼容数十种数据源和目标存储。Adobe Analytics 则整合 Adobe 云服务，支持跨渠道用户行为分析。这些平台化工具在金融、零售和广告行业尤为受欢迎，帮助企业构建全域客户画像。总结与展望。客户画像的精准构建依赖于多层次的数据采集技术，从用户行为分析到网络爬虫，再到数据买点与平台化工具，每类技术各具优势。随着隐私法规的完善和 AI 技术的发展，数据采集将更加注重合规性与智能化。企业需结合业务需求，灵活选择工具组合，以实现数据驱动的精细化运营。通过持续优化数据采集策略，企业能够更深入地洞察用户需求，提升市场竞争力。